今天过来修个制冷设备，零下100多度的啊！看这个大炮弹，啥玩意儿呢？R23呢？这么一罐1000多，钢板刚刚厚啊，这个冷媒的压力很高的，薄了以后能鼓开啊。里面带个防爆藤，一会儿就把它加进去。这个就是超低温设备，搞测试用的。看一下这个外观啊，并不大。这个地方盘的铜管，这个地方制冷的、降温的测试的。下边这么大的冷凝器啊，也是特别粗的铜管子。大压缩机，压缩机是 R404A 的，2个压缩机啊，这面一个，里边还有一个双压机的，这是另一边，这面还有个压缩机啊，2个压缩机都是404的。它这个什么问题呢？漏符了，漏点已经找着了，然后焊起来了，焊起来以后，然后重新加了冷媒。这个冷媒是我一个朋友加的啊，直接加404的，然后现在温度拉不下来了，那肯定拉不下来呢。它正好漏符那个是低温冷媒漏了啊。压缩机虽然是404A 的，但是加的冷媒可不是404啊，但是它高温冷媒用的是404的。俩压缩机嘛，一个404的，另一个就是 R23的。这个是俩压缩机的叠幅式制冷，还有单压缩机叠幅式制冷的啊。别看是404的，但冷媒不一定是404啊。而且如果是单压缩机叠幅式制冷的，冷媒肯定不是404。这个地方是加氟口，加氟口整了一个跟冷库一样的阀门，打开阀门这个地方就能加了。具体加多少冷媒，什么参数没有，冷媒的型号也没有，但是我觉得它是23冷媒，要不降不了那么低的温度。这台要求达到零下60度啊。这个地方是个板换，这个板换是高温冷媒的蒸发器，也是低温冷媒的冷凝器啊。现在正在抽真空，抽2真空，加上氟试一下，看看能不能拉到零下60度。现在真空已经抽完了，开始加注，看这个23大罐，嘎嘎的。定台压力40个，往里干吧。上秤，先加100克。这机器没有标注量，我操，什么参数没有？离远点啊！这么大家伙事别爆了，吓人我操！大炮弹，223，开机运转啊！别不是，看看能不能制冷啊！现在延时一会儿，1号压缩机启动，这是1号压缩机，1号压缩机先降温，工作一会儿，2号压缩机再启动。1号压缩机启动降温速度特别快啊，呲呲亮啊，零下47了，还在往下降啊，迅速降温的。这个降不动了以后，2号再启动，设定零下80度，404A 干到零下48就不动了，干不动了啊。这个是2号压缩机，2号压缩机是箱体，现在零下5.4度啊，2号刚启动，一直在往下降啊，跟读秒似的啊，零下5.7。零下5.8，这里边是2号压缩机的盘管，里边放的是酒精啊，并不是水，是酒精。要水的话，零下60度直接冻了，这是酒精的冻的。这个降温特别快，工作半个多小时已经降到零下70度了，设定零下80度。摩冲的略微多一些，压缩机整个结霜了都。等降到温度了，把冷媒再略微放一点，加了300多克。设备上也没有标注加注量，这样这设备基本就没问题了。用户要求零下60来度，现在已经降到零下70多了，一直转能降到零下80多度啊。23的冷媒沸点是零下84度，零下80度应该一点问题没有。好了，本期的视频就和大家分享到这里，咱们下期再见。